在看什么呢？在看那边的孔明灯。我们来到了这里是汤阳古城。好香啊，什么味道？特别炒菜的味道。走吧，咱们进去看看品点。Let's go。哇，好容易满足啊！人生要学会满足，这不是菜的。我待会儿请你们吃好吃的牛肉面，好不好？来，形容一下味道。感觉，这个面很硬，跟我们不太一样。对，不太一样。你吃的这碗是啥？全家福？不是，就是牛肉面。